快点放下你那绅士隔离，和我跃进人群狂欢天地。可以帮我把空调关一下吗？这个风吹得我直头痛。这个呀，我有办法。小优，小优，在呢，打开空调。已为您打开空调。快点放下你那绅士隔离，和我跃进人群狂欢天地，来一起选出华丽舞技。我要自由享受森林气息，牵着手沉浸在双台设计，带你体验软风的舒适。随着节奏分曲送风摇摆，就像空调也能善解人意，选择卡萨比谁都安心。和你天南地北留下足迹，赏花赏月赏那落日潮汐，每张照片都会有你。来场梦幻的旅行，你的心是目的地，烦恼统统赶出去，有你就很治愈。还不错哎，那给我搬回家吧。